因为我刚起床，早上起床眼睛肿，怎么办呢？觉得我戴黑色墨镜好看呢，还是白色墨镜好看？就是眼睛里面有点红红的，好像发炎了。一大早起床又要开始整理行李箱了，因为今天要去深圳玩。然后现在就是要去 LV 帮我的老姐拿一下她的 LV 鞋子。走着走着竟然看到了这个雪糕车，我真的想吃它很久了。其实我感觉它也没有多好吃吧，主要就是吃个情怀。到 LV 喽，我就在一个小椅子上等着 sales 来给我们拿鞋。带你们看看我姐买了什么吧。是一双绿绿的胖 trainer。韩笑同志，我需要你的人工费，这鞋太重了。然后我们就跑去打卡了一家很火的炸鸡店。嘿嘿，这里要感谢老大哥，他帮我们包了一辆车接我们从香港去深圳，舒适度直接拉满。然后我们就在车上打开了我们的炸鸡，有一个咸蛋黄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是什么泰椒，不知道什么东西。我真的很喜欢吃咸蛋黄味的东西，有没有人跟我一样的？这个就是属于越啃越香。接下来就尝尝这个柠檬酸辣吧，虽然听起来有点恶魔哦。还有一股冬阴功的味道。大家点这个咸蛋黄就好了哦。大概坐了2个多小时的车就到新酒店了，带你们一起看看吧。这一块就是卫生间，然后往里面走有一张大床，再往里面走是一个阳台，外面看出去是大海。OMG！ 我们在酒店里磨蹭了1个小时，准备出门 walk 一下，不知道那边有什么，就是去可以 walk 一下吧。不要学我，走，这里就是打算学一下别人的高级拍摄角度，还挺有感觉的吧。最近就好像得了一种病，就是一看到很美的地方就想停下来拍跳舞视频。这里就是被朋友偷拍的8舞过程。外面跳了差不多有半个小时的舞吧，然后我现在就是这个靴子里面全部都是汗，我感觉出它全部都是汗，我的妈呀！我们点了烧烤，我们打算在这个美丽的地方吃烧烤，然后路过竟然看到了有卖冰镇大椰子的地方，甜的，很好喝。我们拿到外卖了，我们打算吃那个。去外面坐着吃。嘿，我把手机架在了很远的地上。你们想象一下，就是在海边吹着海风，吃着烧烤，别太幸福了。我们点了秋刀鱼、猪脑、苕皮，还有好多乱七八糟的东西。大家吃烧烤都会点什么呀？嗨，大家，现在是第2天早上。我们现在就是起床来吃早饭了，得知有免费的早饭。这里环境真的好好，而且又是在海边坐着吃饭，有种在巴厘岛的感觉咯。但是现在的我就是属于身体醒了，脑子还没有醒。吃完早饭之后呢，我们就去旁边的沙滩逛了一下。嘿，虽然是幼儿园画风，但是还挺可爱的吧。现在就是7点了，我们被赶走了。他说不能在这个沙滩上逗留，所以我们现在不知道要去干什么。吃东西吗？你饿吗？好啊，吃啊。哇，这里好漂亮！我一天可以吃800顿，我美吗？哎呦不，我美吗？不知道为什么今天就是超级无敌想吃泡面，然后想尝试一下火鸡面，真的好久没吃了。有人吃过这2个口味的乐事吗？一个是脆皮烤乳猪，然后这个是什么红烧狮子头。那就尝一下这个脆皮烤乳猪吧。先把我的火鸡面给泡上，这次就是把所有的辣包都放进去了。我记得以前吃的时候觉得巨辣，但是这次吃的时候竟然觉得一点都不辣，根本不辣了。当时我还在想是不是吃的太少了，然后又吃了一大口，然后发现它真的就只有一点点辣味，咸口偏重。晚上回酒店打王者的时候，打开了我的脆皮烤乳猪味薯片，我还以为它是那个薄的。我最喜欢吃红烩味。你吃过脆皮烤乳猪吗？让我尝尝这个味道怎么样吧。就是跟烤乳猪一点都不沾边。